心，行医济世，无生大地大道公，普救万民团芬芳，大家接安宫。大家早安，匡立清朝道光三年，您来了，一神保生大帝等几位诸神来守护大家五十三庄，保生大帝俗称大道公，他年幼时父亲吴通因病而亡，母亲黄氏也因悲伤而去世，他因此立志要洗衣进士。他先学捕蛇、采草药，后学针灸、药汤，他精通天文、地理、医道。今年是保生大帝来台200周年，大甲子安宫感念保生大帝平日对百姓的守护，特地举办了绕境祈安赐福秋季大典。现在跟着银杏，跟着镜头，我们一起来感受一下大家对保生大帝的爱戴吧，走。大家安宫，在你我的心中，无声的爱团圆红。在恭迎保生大帝踏上台中大甲后，紧接着就在法师郭柏林主持下举行隆重的各项科仪。首先是竖旗升灯并传奏照兵牒文，再来回到红坛祈请三界圣真诸神降临，在诸神降临后，再由法师秉文奏书开营招兵。之后由法师继续带领着安宫全体信众前往海边进行跨海遥祭祖庙并招军马。至此，法师请火得气的科仪为这盛大的保生大帝来台200周年庆典做了一个圆满美好的开始。甲子安宫它创建的历史因缘由来是什么呢？咱就讲吼，初年咱这个福建台湾一带到处有加减有瘟疫，因为咱吼大家全家出入啊，地方为着要求平安啊，所以咱转啊求保生大帝来帮忙吼，啊则为保生大帝增金身。啊，拄啊，道光三年起会，甲一久啊，今年拄啊200年。大家，我的三生，这两天多情大地，祈求三条二孙各排平安，两边庄会当和睦天成，万福可以安平啊！谢谢。我们保生大帝会呢，是一个存在很久的一个社团组织。保生大帝呢，这个来台200周年就可以知道这是一个历史很悠久的。事实上我们泽安宫呢是大甲保生大帝会底下一个像啊，一个工作像。那这是从民国100年开始哈，那把我们大甲保生大帝呢推出来让信众来这个信仰。以前呢在林家厝里面哈，的头家楼主安尼来拜。那到今年呢，已经11年了。文老师，我想请教一下，您是在什么样机缘之下跟保生大帝结缘的？其实严格说来，跟保生大帝哦，我是实际做研究之后才去了解他。但我小时候印象很深刻，就是说，因为厝顶附近哈都有这个庙宇会讲这些办代志。那小时候哈，那个阿公常常带我去念画饼啊一些哈，都会去拜这个地方的神明。但是呢，咱若是要治疗破病、要治疗的时阵吼，迄伊本来是拜三官有地方的迄间庙啦吼，但是伊的配饰内底都有保生大帝，哎，大概吼都拢会甚至神庙拢会启动。啊，启动的时阵呢，伊若要讲治疗吼，要医病的时阵，都拢是保生大帝。啊，比如讲囡仔啦，若是冷着啦、惊着、感冒，我细汉的时阵因为
我体质无好，所以细汉的时阵嘛是常常啉这个保生大地壶啊，最大汉。所以算是囡仔时阵就介有这个结缘。我嘛捌听过，有这个保生大地的传说吼，就是讲伊的这个药签，特别这个灵蛇啊，所以这部分是咱常常看到保生大地，较常常听得到的故事安尼。大甲泽安宫在保生大帝来台200周年的秋季大典，其中一个非常重要的活动就是祈安绕境，祈求境内的百姓可以平安顺遂。清朝我伫妈祖这边服务，啊，过来我来到保生大帝这边服务，这拢是咱妈祖甲保生大帝的意思，你若讲咱保生大帝伊的灵感，就是日本时代火力大咧流行，咱保生大帝开药方，救咱地方的信众真多，咱开始这个建宫了后，曾经有信徒来供求，讲伊安尼这个形状吼，趴伫遐三个月无在调倒咧困，保生大帝出符令。今仔个福灵到，明仔载有在调，多面成群，伊安真快活，非常感激咱个保生大帝的慈悲。另外，咱这回 COVID-19 疫情开始的时阵，咱保生大帝伊有出这个指令，讲众地主，你唔免烦恼，这个瘟疫，甲咱这个陷害，伊一定会甲咱化解。但是叫这些地主啊，大家要注意后边的机缘，恁爱正注意。啊，咱当初未晓的，想讲啊，当机缘在是啥呀？唔知影后边为个经济这个不好，啊，过来就是讲这个物价咧起价。哦，咱保生大帝慈悲，因提早甲这些地主讲，叫咱爱防范。啊，这是阮非常感谢大帝的所在。大家做，请安心。就是跟保生大帝有结缘，所以因为刚好我妈妈又得了癌症，但是因为我就来庙里求签，希望说他能够保佑我的妈妈能够身体越来越好这样子。因为我陪着我妈妈就是去做化疗跟电疗，但是也很神奇的一件事情，我陪着我妈妈这样做化疗的时间大概1年，那之后我就有问庙里的说，他就有跟我说他大概可能1年后身体有慢慢好转，可是真的。我妈妈的就是每次在复诊的时候，像医生就说有越来越好转的情况下，如果经过3年，你的那个癌症指数如果下降，你就已经就不用再就是只有这追踪就好。现在也经过了大概6年了，所以我妈妈的身体也越来越好。因为来到是保生大帝来台200周年，那因为我的本来的专长就是摆宴，那摆宴的情况下，我希望说我的主题是八仙，就是八仙祝贺，有祝贺的意思。又有八仙到蓬莱岛采仙药，那我希望说八仙聚集来帮我们保生大帝庆祝200周年，然后因为保生大帝的加持之下，保佑大家能够身体健康，万事如意。中华民国111年岁数的年，大家保生大帝会一安宫200周年秋节大典。
周安宫也是我们大甲地区一个宗教信仰中心的、啊。那么在我们屋主的带领之下呢，平时热心我们地方公益事业、地方事务哈、啊，尤其对我们市政府的政策非常配合哈、啊，尤其是我们节能减碳呐，还有我们社会福利等等哈、啊。在这里仅代表市长哈，向我们吴主委所带领的团队致上最高的谢意。本人仅代表学甲慈济宫所有的董监事今天特意来到大甲泽安宫为他们保生大帝来台200周年致上最深挚的这个敬意。田兄，是这几年足无简单哦，欠长内都吼，甲保生大帝的土地买起来，啊，不过吼，距离这个起庙。都非常非常一大路爱行，相信接到大家的手头的现金也好，捐钱也好，哦，一咱的起庙啦，一包阿门土，一块砖啊，一块太符，拢需要大家来斗三工。所以讲，直接借到这个机会，咱大家共同来甲保生大帝起神主，你讲好不好？好，感谢，谢谢，欢迎咱。全国的这个观众信徒来咱大家佚佗，来吉安宫向保生大帝参香，甲保生大帝起神厝。